佘诗曼晒童年萌照时，佘诗曼在微博晒出一张童年照，乔凯这是罕见的走光照，佩文，为什么妈妈不把我的裙子拉好才拍照呢？照片中胖嘟嘟的阿蛇留着齐刘海趴在地上，秀红裙一角掀起隐约露出小肚腩，萌萌的样子让粉丝大呼十分可爱，网友也纷纷留言好可爱，那里有走光，我只看到一个可爱的宝宝，这位小朋友是全港最可爱的仔仔。